今天天气非常好，出来闲惯了。看着蓝天，看着湖水。闲逛在西湖的道路上，大榕树啊！我们下来过了不行。石笔哇，今天的人真多啊！
也就还是一个人，但没什么大事嘛。对呀，没什么大事，但我就是没做好啊，做太核心了，原来根本做不咱那快送。你要走到这儿，给你找警察不？你这个，你不是有大连海运的吗？以前那个条件不好，以前那个路条哇！芭蕉树。多了就是。
鹿堂、长堂。你看，他有没有写感谢？不能照了。那等会看一下，有时间可以去观看一下。阿宝，阿宝。这边。花盆盆栽呀。
嘉兰店、茄兰店、鼓楼。好，准备好我们的相机手。知道怎么跟人家交流，知道怎么交际，可以的。这种树你要写，这个叫什么树，宝贝？不是，耐珠，这株叫什么树啊？这种颜色的叫什么树啊？对，外面大大的白色的那个叫什么树？再往看，右边那个就是那个这叫什么树？哎，对了，这就是白桦树。白桦树。按钮你看。这样上来一会儿，哇，操，多多的一个杨树，白杨树，把都来自己那个，这好厉害的呀！哇，这个花很漂亮吗？这个是假的吧？是假的。这也是单花。来看人家要单花嘛。我给你最大的这个，在我那，在我那边。那个单独去买车。拜拜。
好，谢谢，丰顺女生给三位掌声。OK， 来，我们现场再来玩个游戏，好吧？大家有没有看到那边有一个这个人脸彩绘呀？人脸彩，我刚刚看到有好几个小朋友过去那边做了，是吧？我们现场还有没有？我给大家送上一份小小的礼物，好吧？我们现场还有没有想画这个彩绘的？我们先请一位有画过彩绘的小朋友到台上来，好吧？你是不是有画过？哎，这个小朋友有画过要不要到台上来跟我们小小的互动一下，拍个照啊，要不要？拍个照啊！我们这样子我们看看中间那位小朋友画的这个彩绘也好，这有很多种照。他们比我们是有过就。我们现场这样子我们发起一个挑战，只要这个小小的塔上的想要画彩绘的人都可以上来，然后只要。今天我们来闲逛西湖，今天西湖的人非常的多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边是非常多的人，有小孩、老人、成年人都有，妇女、儿童都有的。天还是这么蓝。穿过这个假山，看看后面有什么东西。其实就是厕所旁边那一好。黑鱼。哇哦，真多的鱼啊！不要这么少，我不喜欢。你那网上真的还有。你去那边喂，去那边喂。
都挤在一起。不能扔下去哦，那到位没用哦。来，妈妈帮你弄那小块过来。哎，妈妈帮你弄一下。妈妈这边这么大。下了，我再去捡来。白一点，白一点，白一点，白一点。他走，一走。走到西门。雷腾珊瑚。刚才那个小兔子。观光船。剑湖木鱼。不错不错。飞檐翘角。像一叫，然后太阳位置就坏了。早一点的话。我的靠！